我们是射手座，骄傲果敢的射手座，我们是射手座，独一无二的射手座。因为爱你，我们愿意放弃自我，只为你，只为爱情。我就是我，是颜色不一样的烟火。有人说我们浪荡不羁，有人说我们风流成性，也有人骂我们花心，更有甚者还说我们渣。可我们统统视而不见，因为再好的射手都是要遇到对的人。我们是射手座，是背负着万千骂名的射手座。我们就算被千万人指责，只要你的一句肯定，其他的皆是浮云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爱你呀。我们脾气暴躁，可我们面对深爱的人是不会有一点坏脾气的，因为我们懂得坏脾气像是毒药一样，一旦决堤就会一发不可收拾。所以我懂克制，我爱你绝不是随口说说，我想和你一起变老，一起步入婚姻殿堂，一起看遍世间繁华。我愿为你背弃整个世界，只要你愿意，我便可以。射手座从来不是你所看到了的那么乐观坚强，在认定你之前，我们确实走过很多弯路，可是哪有何妨，只要最后是你，过程无所谓的。我们也会卑微，也会不知所措，亲爱的，请你相信我，那是爱情来临的预兆。我们不曾见过彩虹，因为你的存在，人生处处晴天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